全世界办理美国 AB5 投资移民人数最多的是中国人，占了全世界所有 AB5 投资移民申请人里面的绝大多数，等待时间最长的也是中国人。本文对 AB5 投资移民和其他正在中国等待绿卡排期的移民申请人提供一些信息。最近美国绿卡排期前进比较快，很多申请人包括亲属移民和职业移民已经或者将要可以在美国提交 I485 完成绿卡申请的最后步骤。同时投资移民还是继续面对着遥遥无期的等待，排期要么停滞要么前进极为缓慢，这种情况已经很久了。雪上加霜的是，美国驻华使领馆已经超过一年基本停止了各类签证服务，包括绝大多数移民签证。这一来不但浪费了大量的亲属移民和 AB5 投资移民绿卡名额转给了其他绿卡类别，还导致众多在中国等绿卡排期的申请人即使在排期到了以后也难以完成后续手续拿到绿卡。面对这种局面，过去一些专注 AB5 的自媒体现在都逐渐从讨论排期手续文件改为讨论维权退款诉讼，然后又改为讨论美国留学 AB1 杰出人才移民其他国家移民等等话题了。那么怎么办呢？已经做出了投资等了好几年而且还想要拿到美国绿卡的申请人应当怎样做？如果过去还在犹豫等待，看到听到最近关于阿拉斯加中美会谈的报道以后，总应当放弃一些不切实际的幻想了吧。我们新卫明律师事务所已经帮助数千位中国人取得了美国绿卡申请批准，其中主要是 EBEA 和 NIW，也有 PERM 职业移民、各类亲属移民和各 A 申请人，包括投资移民和 EBEC 跨国公司经理的 I485 和移民签证批准。我们还为众多中国申请人取得了其他签证身份的批准，包括初次申请、身份转换和延期。在这里我们对 EB5 投资移民给出一些建议，这些建议对于在中国等待办理移民签证的职业移民和亲属移民也大多适用。第一，如果排期已经到了，可以想办法先到美国，然后提交 I485， 不要一味默默等待移民签证重开。参见我们最近的文章，用非移民签证入境美国后提交 I485 办绿卡，常见问题解答。如果你已经有美国签证，比如十年有效的 B 类签证，那当然好，如果没有，也可以考虑在第三国申请。美国在疫苗注射普及以后，从经济恢复和国际交流角度，应当会在今年夏天更多开放签证，对于入境旅游也会有更多欢迎态度。当然因为国际局势和积压的过多签证需求，在中国的签证恢复会怎样还不好预计。具体怎样拿到签证呢？这个当然因人而异，可以参见我们微信公众号的其他文章和 YouTube 视频。总体来说，如果你还想拿到绿卡到美国然后提交 I485 申请，很有可能会比在中国办理移民签证快而且麻烦少。比如说关于组织成员身份问题、毕业的学校问题、从事的工作专业问题、过去的工作历史问题等等，都有可能造成在广州领事馆面谈以后移民签证被拒或者被要求补充材料然后拖很长时间。我们已经看到听到不少这类例子。美国并不欠申请人一张绿卡或者移民签证，并不是说 I526 申请批准了接下来就一定会拿到绿卡，何况还有项目成败和实现就业问题呢，还有此后的 I-829 问题呢。就算一切顺利，早拿到绿卡和取回投资也是好的。除了 B 类签证，申请人以及配偶和子女还可以考虑 F 类学生签证，并不是说你提交了 I-526 或者 I-130 I-140 申请批准了接下来就不能拿到非移民签证了。我们律所有客户在提交过 I-485 初次申请因为错过了打指纹而被拒以后，还要顺利申请和拿到了 B 签证，然后重新提交了 I-485 获得批准拿到了绿卡。具体情况我们可以为申请人提供详细咨询和建议。在美国提交 I-485 需要在美国居住几个月时间，这个情况很多人了解，对于一些人这可能会造成生活上的不方便。更多信息请参见我们微信公众号的其他文章。但是还是如前面提到的，如果你还想要拿绿卡，这个途径可以加速流程，减少潜在的麻烦，是值得考虑的。第二，如果排期还没到但是快要到了，距离不远了，还差几个月，那么更应当考虑到美国提交 I-485 拿绿卡。目前看来，今年10月新的财政年度开始，美国移民局对于职业移民
包括投资移民，很有可能会开放 B 表排期，会有排期前进。对亲属移民来说，一直在使用 B 表排期，道理很简单，移民签证长期没有开放，对于等着办移民签证的人来说，造成了漫长的等待，对于在美国境内提交 I-485 的人来说，却提供了额外的绿卡名额，推动了排期前进。这个现象我们在此前几个月已经看到了，如果现在开始安排，今年夏天到美国就有机会在十月提交 I-485 申请。第三，关于子女留学的问题，如果只是要一张文凭到新西兰留学也没有关系。举这个例子是因为新西兰人口少，工作市场小，就业机会相对少，没有其他意思。如果是考虑到留学毕业以后留下来就业，而不是毕业以后直接回到中国继承家族企业，或者和每年800多万大学应届毕业生，包括一年300多万考研的人，另外还有往届毕业生和几十万研究生毕业的人竞争入门工作职位，那么还是在美国的高薪工作和职场发展机会多。比如说每年都有上万出生在加拿大的人，尤其是医生等高薪专业人士，移民美国或者搬到美国工作。此外还有众多先移民到加拿大再转到美国申请移民的人，从欧洲到美国的移民也有类似的情况。这样的流动方向本身就说明了趋势，大多数人选择留学移民的目的国家还是首先看发展前景，而不是福利等等。这就像大多数人选股票首先看的是后续走势，不会只因为股价低而买股票。在办理移民的过程中，子女可以先留学美国，为事业发展打下基础。此外，如果申请人有条件，当然也可以考虑除了等待时间很长的 EB5 排期或者亲属移民排期以外，考虑办理 EB1A 杰出人才、 NIW 国家利益豁免、 EBC 跨国公司经理等类别的绿卡，增加机会。我们有若干客户是在比较或者申请了 EB5 以后通过上述这些移民类别而较早获得批准的。总之人各有志，而且每个人的具体情况不一样，但是至少需要面对现实，不能一味一厢情愿的空想和等待，除了埋头拉车也要抬头看路。过去一段时间以来，现在以及今后一段时间，国际局势、中美关系、移民签证形势有可能是怎样的，经过了这一年总应当心里有数吧。更多信息请参见我们在美国攻略网站的文章专栏，有20多篇最近写作的移民文章。最近移民局对 I-485 申请的批准比以前速度快，有很多申请几个月就批准了。我们律所的 I-485 和移民签证客户包括职业移民，也包括亲属移民 EBEA、 EBEB、 EBEC、 NIW、 PERM、 EB2、 EB3， 从 EB2 降级到 EB3 的 EB5 投资移民等等，还包括 I-485 申请被拒或者遇到 RFE 以后找到我们，再回复 RFE NOID 提交 Motion to Reopen 后，或者重新提交 I-485 申请以后获得批准的，除了一条龙全套服务，从一开始准备 I-485 的全部表格和材料，到申请人全家拿到绿卡负责到底，我们也可以根据客户的需求提供咨询，帮助回复 RFE NOID 提交 Motion， 帮助联系移民局询问 case 情况，并要求加速审批，陪同参加或帮助准备移民面试，提供翻译以及 review 申请表格和材料，解答问题等各种服务。资讯由新卫民律师事务所提供，供教育和交流目的，不作为具体的法律建议。欢迎来电来信询问详情。email info@nwmlaw.com， 网址 www.nwmlaw.com。 我们有多位毕业于世界名校的理工科博士，我们有自己申请绿卡和签证的亲身经历，包括杰出人才、 NIW、 亲属移民，我们有科研经验和能力，可以直接阅读明白申请人的论文和工作。关注我们微信公众号美本美高留学指南。